我的城市地下服人。告诉玄武，遁地前行，给我们的敌人一个惊喜。搜，给我好好的搜，就算把这里烧光，也要把他找出来。你过来呀！想让我过去的话，你倒是别跑啊！这样，王小宝他们就安全了。来呀来呀，来抓我呀！来呀来呀！这个女人真是麻烦。又不能动了。既然选了你当主角，就该做主角要做的事。我只想回家。在这里，每天打打妖怪、救救人，喊喊世界和平的口号，大家都会把你当英雄，不好吗？那不是英雄，是你们的傀儡。主角光环是我们给的，戏要怎么演，就该由我们说了算。主角的意义，就是要引起所有的矛盾，带来更大的冲突。然后，你们就趁着世界大乱的时候，巧取豪夺。没错，这样神族就能一直高高在上。去你的高高在上！口气越来越像我认识的那个苏沫婷了。还好你够弱鸡，想怎么拿捏就怎么拿捏。你说什么？除非你的力量能超越光环，否则只要一使用光环之力，就会被光环控制。也就是说，你太弱了。哼，你还不是一样？什么？你也很弱。弱鸡话都多，我们家福德话就很少。什么？什么情况？福德大人！福德大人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现在要怎么办呢？算了，既然天机星和地魁星已经过去了，就相信他们。可是，我担心事情没那么简单。是个大家伙。我是神仙，妖怪呀！神仙，神仙，妖怪，妖怪，神仙，妖怪。好了，不要吵了！不要吵了！不要吵了！为什么你有光？这是手电筒，你们从来都没有见过手电筒吗？这里不会连电都没有吧？那我要去哪里充电啊？这里要怎么出去啊？出去是什么？外面是什么？我们从来都没有出去过。怎么可能？我急着去救人啊！救人？你看，就是他，婷哥，苏沫婷，你们见过吗？我和地魁是来保护他的，不小心走散了。我们必须找到他，因为他是天选之人。天选之人，守护三界平衡的关键。三界平衡。你们明白吗？总之呢，我这里有光，我们先找到一条路出去，好不好？好。婷哥，挺住啊！
我马上来救你！居然被埋伏了！这叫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这句话里也没你什么事儿啊！上次的战斗被打断了，不够尽兴。今天重新来过。哎呀，上次挨打还没挨够是吧？等等。除非你的力量能超越光环，否则只要一使用光环之力，就会被光环控制。哦，搞什么？这里怎么什么都没有啊？糟了，越来越近了！我战斗不了，怎么办？这下怎么办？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！不愧是天选之人，一点防御架势都没有，根本没把我这个手下败将放在眼里啊！啊！我知道我打不过你，所以我带了朋友。出来吧，玄武！谁来救救我呀？马上就能出去了。这是……你说没那么简单，是什么意思啊？因为锚点消失，虫洞坐标也混乱了。只要能到达那个平行时空，不管在哪儿，以他俩的能力，一定能找到苏沫婷。混乱的不只是位置，还有时间。也就是说，他们最终一定能穿越过去。我们不知道他们会穿越到什么地方，也不知道会穿越到什么时间。是你。什么时候长这么大了？在什么地方啊？天机兄说了，天选之人是能守护三界的人。这里什么都没有，我来当神仙吧。我要当妖怪。这些就是守护三界的天选之人。不对，不对，只有一个人能当天选之人。糟糕，没电了。天哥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天机兄，天机兄，天机兄，我们天机兄，醒醒啊！天机兄。
人都在下蛊，贪婪的赌徒都误入歧途，躺平就看不见前面的路，去追光都别怕输。一遍一遍跳跃这时间，反反复复看不见终点，哪怕失败，哪怕改变，全都是历练，剩傻瓜再重来一遍。我站在这里，错了也没关系，还没有放弃，不要怀疑自己，不需要定义，拿出勇气冲破这天地，只要存在，全部都有意义。我就在这里，不用伪装自己，熟悉的笔记，早已不再犹豫，我不会忘记那些独一无二的声音，太阳升起到永远的风景，再和他们一起。我们就是最强的神族，我们也有秘密武器。我当然知道，这些光环是你们用来控制世界的工具。这也这次只能靠宋乐婷自己了。